众所周知啊，我阿北是一个喜欢在各种游戏视频、整活视频、美女视频下面疯狂刷新的 UP 主。我对游戏的认知虽然算不上全知全能吧，但是也能勉强算得上是一个博览群书。作为常年鏖战各类 FPS 竞技游戏的博主，我对游戏耳机的核心诉求就是要精准的声音定位加丰富的细节还原。市面上不少百元耳机这种陷入堆音量的误区，把枪声、爆炸声放大就号称电竞神器，却忽略了脚步声、技能声等关键信息。直到上手索尼英纵 H3 与 Fnatic 联合开发360游戏空间音效的入门级电竞耳机，彻底颠覆了我对百元价位耳机的认知。原来平价也能够拥有这么旗舰级的沉浸体验。英纵 H3 的灵魂卖点无疑是索尼专为游戏玩家开发的360游戏空间音效，基于索尼真实人耳数据库的算法加持。它和普通虚拟立体声最大的区别是，不仅能实现水平方向的方位判断，更能精准还原垂直空间的声音层次，这点在 FPS 游戏中尤为关键。当我佩戴英纵 H3时，敌人的脚步声从木质楼梯传来的沉稳回响，翻越栏杆的摩擦声，甚至换弹时的机械声都清晰可辨。垂直方向的距离感被精准还原，让我提前架枪锁定位置，轻松完成反打。更难得的是，英纵 H3 并非简单粗暴的放大某些音效，比如枪声、爆炸声等等，而是通过对环境音、技能音、角色动作音等多层次的细节丰富还原，构建出一个完整真实的游戏声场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它自带声卡，只需要拿起像我一样插入就行，非常轻松的懒人设计，值得好评。而它本身的音效也很厉害。开启与关闭360游戏空间音效的差距十分明显，关闭后声音仿佛集中在耳边，缺乏空间纵深感；开启后声音瞬间散开，整个声场变得开阔，方向判断的误差几乎可以忽略不计。英纵 H3 的另一大亮点是配套的英纵 Hub， 通过它我可以自由调节 EQ 均衡器。索尼与 Fnatic 联合开发，针对不同游戏定制音效偏好，已经为你提前设计好了3种 FPS 专属音效。例如在 FPS 游戏中选择 FPS1，让脚步声和换挡声变得更加突出。更专业的是，软件支持上传个人耳廓数据，生成定制化的空间音效。我按照指引拍摄了双耳照片上传，生成专属配置后，声音定位的精准度与真实感又有明显提升。自动两耳定制的功能通常只会在1000元级耳机中出现 ，H3 下放到这个价位，属实是降维打击了。耳机的佩戴舒适度更是直接决定了使用体验，而卓越的舒适佩戴感正是英纵系列的标志。英纵 H3 的轻量化设计，长时间佩戴下来几乎没有压头感，这得益于它柔软的头梁和亲肤的尼龙耳垫。头梁的弧度贴合头顶，分散了重量，耳垫柔软厚实，包裹性强，即使戴眼镜也不会有压迫感。连续玩几个小时游戏，耳朵也没有闷热不适。再加上可翻折的单指向高清麦克风，组队开黑的时候，队友反馈我的声音清晰无杂音，背景里的键盘敲击声、环境噪音都能够被有效的过滤。英纵 H3 在我看来是一款精准切中玩家痛点的产品，它没有一味的堆叠参数，而把核心资源投在了最影响体验的环节。360游戏空间音效带来的全维度声音定位，在 FPS 游戏中可以使敌人的一举一动都无所遁形，让你感受到未见面先锁敌的快感。轻量化的舒适设计支持长时间鏖战不崩。英纵 Hub 个性化调教，它几乎覆盖了玩家对游戏耳机的所有基础与进阶需求，在百元价位段能体验到索尼旗舰级的空间音效技术，这种性价比在目前市场并不多见。如果你是一名对游戏声音有需求、追求沉浸体验与竞技优势，又希望控制预算的玩家，英纵 H3 绝对值得你认真考虑。